世界局势最近有点像干柴烈火，稍不注意就可能被点燃。不少人开始担心，会不会真的爆发第三次世界大战？听起来骇人，却又不是空穴来风。回想历史，从第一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两次浩劫把人类拖入深渊。如今各国明争暗斗，局部冲突不断，加上核武器和高科技武器的出现，战争的阴云似乎从未真正散去。但第三次世界大战真的可能发生吗？有些乐观的人认为，现代社会经济交织，核武威慑，大国不敢轻启战端；也有人悲观地指出，各地冲突频发，大国博弈升级，说不定哪天一个火花就引爆全球战争。就像一座堆满火药的仓库，只要一根火柴，就可能引起震天动地的大爆炸。在这样的背景下，一个让人不寒而栗的问题浮现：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真的爆发，主战场会在哪里？是中东的沙漠、亚洲的岛链，还是欧洲的平原？这个问题不仅军事迷在问，许多普通人也在好奇，毕竟没人想战争降临到自己家门口。今天我们就大胆假设，认真分析，用大家听得懂的方式聊聊这个世界末日级的话题。世界这么大，战争可能爆发的地方不少。有人觉得中东常年战火纷飞，也许是第三次世界大战的引信；有人则盯着亚洲，比如台海或南海，美国和中国之间的紧张关系让那里像一座随时喷发的火山。还有人指向欧洲东部，毕竟乌克兰的炮火仍在隆隆作响。可出人意料的是，美国和俄罗斯的情报圈子里，私下里给出的答案居然都不是以上这些，而是一块很多人想不到的地方——西欧。没错，就是欧洲西部那片看起来和平安宁、充满浪漫风情的土地。美国和俄罗斯这对老冤家居然在判断三战主战场的问题上达成了惊人的共识。可能很多朋友会好奇，为啥是西欧？这就要从头说起。冷战时期，西欧曾是美苏对峙的桥头堡，一边是以美国为首的北约，一边是苏联主导的华约。两大军事集团在欧洲隔着铁幕对峙了几十年。当年谁都没敢真的在欧洲摁下扳机，但西欧那块地方早就是核导弹瞄准的目标。历史虽然翻篇，但地缘格局的惯性还在。苏联解体后，北约一路东扩，把俄罗斯逼得节节后退，战略缓冲区越来越窄。如今，俄罗斯与北约几乎是贴身肉搏，波兰和波罗的海三国直接与俄罗斯接壤，更别提还有俄罗斯在欧洲心脏的飞地加里宁格勒和北约国家就隔着一道线。如果真有个闪失，比如在加里宁格勒附近擦枪走火，整个欧洲都可能被卷入战争的漩涡。俄罗斯看在眼里，急在心头。另一边，美国也在忙着巩固自己在欧洲的军力布局。最近几年，美军把先进的 F-35 战斗机部署到英国，还不断在西欧国家举行大规模军演，明摆着是把西欧当作战略跳板。美国一位将军私下里说过一句话，要是丢了西欧，相当于把整个欧洲拱手让人。可见在美国战略界看来，西欧绝对丢不得，从俄罗斯角度看也是如此。北约30个成员国里头，大部分都集中在欧洲西部，如果真打起来，俄罗斯势必要想办法瘫痪西欧的北约国家，把美国的帮手一锅端掉。正如有俄罗斯战略家直言的那样，西欧才是和美利坚决战的必争之地。听着吓人，但仔细琢磨还真有几分道理。西欧地处欧亚大陆西端，扼守大西洋出入口，战略位置极其重要。俄罗斯要想突破美国的围堵，必须要在欧洲撕开缺口，而美国要想继续压制欧亚大陆的对手，也绝不能让西欧落入敌手。这样一来，美国和俄罗斯都把眼睛死死盯在了西欧这块战略要地上。虽然平日里看似风平浪静，但暗地里双方都在下棋步子，谁都不想让对方在这片土地上占到便宜。或许正因为如此，美俄两家的预测才会出奇一致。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西欧很可能就是主战场之一，甚至是决胜负的关键战场。世界并不太平，有几个地区一直被视为潜在的火药桶，仿佛一点火星就可能引爆大战。我们来一一盘点这些全球热点，看看它们有多危险，又是否会引发世界大战。首先不得不提乌克兰，这片东欧土地如今几乎成了大国角力的代名词。
从2022年俄罗斯对乌克兰采取军事行动起，欧洲大陆上硝烟再起。这场冲突表面上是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的战争，但背后站着北约国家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可以说是一场变相的俄罗斯与西方的较量。乌克兰危机让人们真切地看到，一旦俄罗斯和北约发生直接冲突，战争很可能瞬间蔓延整个欧洲。眼下，乌克兰战场虽然惨烈，但还局限在乌克兰境内。北约和俄罗斯保持着某种默契，北约不直接出兵，俄罗斯不攻击北约成员国，双方在危险的边缘小心试探。然而，这种平衡非常脆弱，万一哪天一枚导弹误入波兰等北约国家领土，或者某次冲突擦枪走火打到北约头上，北约集体防御机制一启动，美欧就将直接与俄罗斯正面交火，那可就是第3次世界大战的剧本了。所以乌克兰被称为欧洲的火药桶并不夸张。历史上，一战的导火索就是在巴尔干地区点燃的小火苗，如今的东欧有点类似的味道。如果西方继续加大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持，或者俄罗斯感觉生存受到威胁，不排除冲突升级失控的可能性。一旦俄军与北约军队在乌克兰或其周边直接交战，那么西欧那些本以为安全的城市也难免卷入战火。正因如此，很多人担心乌克兰战争可能成为引爆3战的序曲。接下来把目光转向东方的台湾海峡，这里是中美博弈最敏感的神经之一。中国始终强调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不容分裂，而美国则在暗地里给予支持，甚至多次放话必要时协防台湾。台海局势这几年持续紧张，军机军舰在海峡两岸附近频繁出没，就像2只老虎在领地边缘试探对方的底线。如果台海爆发冲突，规模可能远超区域战争，因为美国、日本等亚太盟友很可能卷入其中。想象一下，一边是中国大陆倾全国之力武统台湾，另一边是美国带着日本、澳大利亚等试图阻止。一旦真打起来，东亚上空将挤满战机，西太平洋上航母编队对峙，导弹如雨般飞向对方的基地和舰艇。这场冲突若升级，甚至可能把周边的韩国、菲律宾等国也牵扯进来。毕竟美国在这些国家都有军事基地，台海战争有演变为世界大战的潜在可能。一方面，它将直接对撞当今世界实力最强的2个大国，中国和美国。另一方面，日本作为美国盟友也势必参战，而日本卷入战争，必然刺激与其有历史恩怨的朝鲜和有利益相关的俄罗斯。最极端的情况，假如美国在台海战场陷入苦战，俄罗斯可能趁机在欧洲方向扩大行动，等于东西两头同时开火，基本就是世界大战的格局了。不过，许多分析认为，尽管台海局势高度紧张，各方也都在备战，但各国领导人都很清楚其中的风险。一旦在台海开战，很可能没有赢家，不论胜负如何，参战各国都会遭受巨大损失。因此，尽管台海是危险的火药桶，各方目前还是在极力保持斗而不破的状态，小心翼翼地踩着红线边缘，谁都不敢轻易跨出关键的一步。朝鲜半岛也是不可忽视的热点地区，南北分裂对峙至今已70多年，半岛局势时冷时热，但和平条约一直未签，理论上南北仍处于战争状态。朝鲜近年来频繁试射导弹，发展核武，金氏政权时不时放出强硬言论，让局势如同一座休眠火山，偶尔冒出热气。半岛若生战事，首先首当其冲的是韩国和朝鲜自己，但随之而来的将是中美2大国的角力。上世纪50年代的朝鲜战争中，美国主导的联合国军和中国志愿军就在此短兵相接过，当时美军甚至考虑对朝鲜使用核武器，可见半岛冲突有多凶险。如果今天半岛再起战火，朝鲜有可能动用其研制的核武器，这是极其可怕的前景。美国绝不会坐视不管，韩国更是生死与共，日本也会感觉大难临头，因为朝鲜的导弹能够覆盖日本全境。另外，不要忘了朝鲜背后还有个传统盟友中国。虽然中朝关系没有往昔那么紧密，但中国绝不乐见美国在自家门口统一朝鲜半岛，驻扎美军。如果半岛战争打得难解难分，中国很可能出手干预，以维护自身安全利益。
如此一来，朝鲜半岛的战火就不再是一国或两国的事，而将演变成中美直接冲突的一部分。考虑到中美一旦交战，其他盟友和相关国家势必跟进表态甚至参战，半岛之战完全可能引爆一场区域乃至全球的大战。好在目前来看，各方虽然嘴上剑拔弩张，但都对直接开战有所忌惮。朝鲜想要的是安全保障和国际地位，不是真的不知道战争意味着毁灭。美国和韩国也清楚，哪怕技术和军力占优，真打起来也会付出惨痛代价。所以朝鲜半岛这座火山暂时还在沉睡，但谁也不敢掉以轻心。提到热点，很多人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中东，这里几乎是现代战争的代名词。阿以冲突、2次海湾战争、美军进攻伊拉克、叙利亚内战，中东的土地仿佛永远不得安宁。石油资源让列强垂涎，宗教矛盾和民族仇恨更是火上浇油。然而，中东虽然战事不断，但多数是局部战争和代理人战争，未必会成为世界大战的主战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世界大战意味着大国直接大规模交锋，而在中东常常是大国扶持各自代理人，你打你的，我打我的，很少正面对撞。举个例子，叙利亚内战中，俄罗斯支持叙政府军，美国支持反对派，但双方刻意避免让美俄士兵直接交火，大家都想避免把战火烧到自己头上。更重要的是，从地缘看，中东对真正的超级大国生存来说，并非决胜要地。没错，中东有丰富的石油天然气，可现代全面战争拼的已经不仅仅是石油，还有综合国力、科技实力、工业基础等。中东国家无论人口、工业还是科技，在全球都算不上第一梯队。大国打世界大战，争的是下一个几十年的全球主导权，而不是为了几口油井去那里拼命。当然，这并不表示中东不危险。一旦全球大战爆发，中东的局势只会更乱。以色列和伊朗有夙愿，美国和伊朗的矛盾也难解，沙特和伊朗之间则有教派争端。如果大国在别处打起来，这些矛盾可能同时炸锅，整个中东陷入大混战也不是没有可能。不过相对来说，中东更像是大国博弈的棋盘，而不是大国直接厮杀的主战场。对中东的人民来说，这或许是仅有的一点安慰吧，至少全世界的核弹头不太可能首先砸向他们。最后别忘了，地球顶上的北极，别看那儿冰天雪地，人烟稀少，它其实正成为新兴的战略热点。随着全球气候变暖，北冰洋的冰层不断融化，曾经荒芜的航道逐渐开放，蕴藏的资源也浮出水面。有研究估计，北极地区可能拥有全球约30%的天然气储量和1%以上的石油储量，这块大蛋糕自然引来大国垂涎。俄罗斯早早就在北极地区增加军事存在，建立基地，部署部队，宣示主权。美国和加拿大、挪威等国也不甘落后，加强在北极的巡逻和演习，还时不时指责俄罗斯在北极咄咄逼人。北约甚至邀请芬兰、瑞典等北极圈附近国家加入，就是想共同应对俄罗斯在高北纬地区的影响力。可以说，北极正从地理上的极地变成地缘政治的焦点。如果世界大战爆发，北极很可能成为一块重要但特殊的战场。想象一下，战斗在冰天雪地中展开，核潜艇在厚厚的浮冰下玩起猫鼠游戏，隐身轰炸机从极地上空呼啸而过，无人侦察机在极光映照的天空中巡航，寻找对方的破绽。这画面简直像谍战大片。然而，这不是电影，而是各国军方真实考虑的场景。美国甚至制定了第一次北极战争的预案，可见对此地的重视。不过，北极再重要，毕竟地广人稀，没有大城市和人口中心。大国在此交战，主要是争夺资源和战略通道，对平民的直接影响相对小一些。因此，有人把北极视为未来战争的次战场或新战线，重要但不会单独决定战争胜负，更像是大战棋局中的一块关键拼图。在其他更热闹的前线厮杀同时，北极的较量将默默进行，等待战局的最后结果。现代战争单打独斗的情况少之又少，一旦进入世界大战规模，各国更是要抱团作战，拉帮结派，
联盟体系和军事部署将在很大程度上定战争的走向。先看欧洲这边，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是当今世界最强大的军事同盟，美英法德等西方强国都在其中。北约有集体防御条款，所谓一人被打，大家上，这意味着只要俄罗斯和北约某一成员正面冲突，等于俄罗斯同时向整个北约开战，美国、英国、法国乃至30国集团一起反击，听着就吓人。美国在欧洲驻有数万军队，基地遍布德国、意大利、波兰等国，还在一些盟国部署了核武器作为共享。在这种布局下，欧洲实际上成为美国与俄罗斯对峙的一条漫长前线。俄罗斯这边也不是光杆司令，他主导着一个集体安全条约组织，成员有白俄罗斯、亚美尼亚等几个前苏联国家。虽然这些小兄弟军力有限，但至少表面上算站在俄罗斯一边。特别是白俄罗斯，地理位置关键，紧邻北约的波兰和立陶宛也是俄罗斯进出欧洲的重要通道。如果大战爆发，白俄罗斯很可能成为俄罗斯军队的前沿基地，甚至参与对邻国的军事行动。更重要的是，俄罗斯和中国之间日益紧密的战略合作关系。虽然二者没有正式结盟，但近年来在政治、经济和军事上互动频繁，有点准盟友的意思。要是真和美国撕破脸开战，俄罗斯和中国彼此至少不会背后捅刀，甚至可能在各自战区牵制美国，形成东西两线作战之势。比如美国要同时面对欧洲的俄罗斯军队和亚太地区的中国军力，那无疑会感觉压力山大。接下来看看亚太，美国在亚洲也支起了一张同盟网，包括日本、韩国、澳大利亚、菲律宾等国。其中美日同盟和美韩同盟尤其关键，一旦亚洲战事爆发，美国几乎肯定会拉着日本、韩国一起上阵。日本近年来摆脱和平宪法束缚，积极扩充军备，韩国则紧靠着朝鲜这个火药桶，不可能跟世外。此外，美英澳还组建了奥克斯安全伙伴关系，连远在欧洲的英国都要来亚太凑个热闹。可以说，美国为了围堵他眼中的对手，把能拉的盟友都拉上了。与之相比，中国的朋友圈要小一些，朝鲜或许算是一个。中朝有共同防御条约，朝鲜一旦被打，中国有义务援助。不过朝鲜本身倒是常常自己闹事，让中国也很头疼。另外，巴基斯坦与中国关系密切，但地理上隔得远，在全球大战里能起的作用有限。至于印度，虽然和中国有矛盾，但他一向自称不结盟运动领袖，真到全球大战时多半想保持中立，左右逢源以求自保。中东地区国家复杂，但若全球大战分阵营，恐怕也会被迫选边站。比如以色列铁杆亲美，伊朗则向着俄中靠拢，沙特等海湾国家历来与美国合作紧密，但最近又和中国搞好关系。如果美俄中大战爆发，这些国家可能根据自身利益决定支持哪方，或者至少提供后勤、资源上的援助。全球战争就像一场巨大的拔河比赛，每个国家都要选择站在哪一边，用力拉绳子。除了联盟，军事科技和新武器的发展也极大影响着战争态势。二战时坦克、航空母舰改变了战争面貌，如今信息化和智能化武器正在塑造新的战场格局，这个我们下一节详细再聊。总之，各国的联盟关系和军事布局决定了战火一旦点燃，很难局限在某个角落，而是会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倒下一片，引发多国卷入的连锁反应。假如第三次世界大战真的爆发，它将是历史上科技水平最高的一场战争，新技术和新式武器层出不穷，正在改变战争的游戏规则。首先是人工智能，别看它平时用来推荐电影、下围棋，在战场上它可能成为最强大脑。利用 AI 可以高速分析海量情报，制定作战方案，甚至指挥无人武器协同作战。未来的指挥官身边或许就站着一个 AI 参谋，冷静计算着最佳攻防策略。然而，高科技带来便利的同时，也伴随隐忧。如果战争决策过度依赖 AI， 会不会变成冷冰冰的算法对决？更可怕的是，万一 AI 出现判断失误，甚至自作主张发动攻击，人类还能不能及时踩住刹车？试想一下，两大核强国的导弹预警系统都交给 AI 运行，
在毫秒间博弈，谁都不肯让步，那场景简直让人背后发凉。无人机和无人武器则已经在当下战争中初露锋芒，这绝不是科幻电影里的未来才有。近年来，无人机几乎无处不在，从侦察、打击到物流运输，无人化技术改变了传统作战模式。在乌克兰战场，各种型号的无人机大显身手，小到扑克牌大小的侦察无人机，大到能携带导弹的察打一体无人机，都在发挥作用。未来如果世界大战爆发，上万架军用无人机漫天飞舞，将成为常态。想象一下，蜂群无人机集群铺天盖地袭向敌军阵地，防空系统疲于应对，地面上无人坦克、机器人战车排成钢铁洪流冲锋陷阵，不知疲倦也毫无畏惧，甚至空中传来嗡嗡声，一架架无人隐形战机高速掠过，投下精确制导炸弹，却看不见驾驶员的身影。无人化作战降低了人员伤亡，却可能让开战的门槛变得更低。毕竟机器打仗不像真人上阵那样牵动人心，一方如果不需要担心自己的士兵伤亡，可能更加毫无顾忌。未来战场或许真的会出现终结者电影中的某些场景，只不过操纵终结者的不是天网，而是人类自己。除了陆海空的硬件，网络战和太空战也将是未来战争的前沿阵地。第三次世界大战很可能一开局就伴随着无形的网络厮杀，各国黑客倾巢而出，攻击对手的电网、金融系统、通讯网络，让城市大面积停电，银行系统瘫痪，军队通讯中断，社会陷入混乱。网络攻击可以不见硝烟，却造成巨大破坏。一个键盘侠胜过千军万马。与此同时，太空中的较量也不会置身事外。现代军队严重依赖卫星来导航、通信和侦察。如果卫星被击毁或干扰，导弹可能瞎眼，部队指挥系统会瘫痪。所以交战双方势必争夺太空主导权。反卫星导弹、卫星激光致盲等星战手段届时可能登场，让人仿佛回到了科幻大片的桥段。可以说，未来谁能保护好自己的网络和太空资产，切断对手的通讯和信息，打瞎对方的眼睛，谁就能在大战中占据主动。最后不得不提核武器这把悬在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自从二战末期原子弹在广岛、长崎爆炸后，核武器就改变了世界军事的游戏规则。当今世界拥有核武的国家多达9个，而美俄两国的核弹头库存更是以千枚计，足以毁灭地球好几遍。有了核武的威慑，大国间即使产生冲突，也格外谨慎，因为大家都清楚，一旦升级到核大战，将没有胜利者，只有满目疮痍的废墟。冷战时期，美国和苏联奉行相互确保摧毁理论，正是建立在双方都有能力让对方万劫不复的基础上，谁也不敢先动手。然而，核武器既是和平的守护者，也是悬在半空的巨大阴影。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以常规武器打响，当事方一旦在常规战场陷入绝境，会不会拼死一搏，动用战术核武器来扭转局势？一旦这一禁忌被打破，对手会不会以更大当量的核弹报复？核冲突只要开了头，就如同推倒第一张多米诺骨牌，极难避免全面核战的最终爆发。一枚洲际导弹飞过半个地球，几乎只要30分钟就能把一座城市化为乌有。到那种地步，人类文明恐怕就要面临毁灭性打击。核冬天、放射尘、亿万人死亡，这些可怕的词汇将不再是理论，而会成为血淋淋的现实。正因为如此，核大国之间一直维持着一种核平衡的默契。这种平衡就像两个人各自端着一杯溢满热水，走在一座摇摇晃晃的独木桥上，比拼谁更稳。这桥下就是万丈深渊，一旦有人脚下一滑，滚烫的热水泼下来，不光对方，自己也会一起坠入毁灭的深渊。所以，各国在暗中较劲的同时，也严防这种日局面。希望这种恐怖的平衡能继续保持下去，哪怕出现常规军事冲突，各方也克制住不去动用核武这最后的底牌。毕竟一旦核大战爆发，主战场在哪就毫无意义了，整个人类的家园都将化为灰烬。分析了这么多潜在战场和因素，相信大家也发现了，世界大战不是单点爆发的，而是一连串连锁反应。历史上
两次世界大战都不是某个国家心血来潮想打就打，而是在错综复杂的矛盾下被一根导火索点燃的。回顾第一次世界大战，导火索是1914年奥匈帝国皇储在巴尔干被刺杀，看似偶然的小事件，却引爆了欧洲各国早已堆满的怨气和火药。当时欧洲列强通过同盟体系分成两大阵营，一国动手，盟友跟着宣战，战争迅速蔓延整个欧洲乃至全球。第二次世界大战也是类似，纳粹德国在野心和仇恨驱使下侵略波兰，英法被迫宣战，再加上日本在亚洲扩张，最终演变为横跨欧亚非的大摊牌。那么未来的第三次世界大战又可能如何爆发？很可能不是谁故意按下战争按钮，而是在某个热点地区出现意外。例如某年某月，乌克兰前线一次小规模交火，不慎误伤了北约驻军，或是在台海上空，中美战机一时紧张发生碰撞，或者北极圈附近，美俄舰艇互不相让，导致相撞。这些局部事件都有可能成为多米诺骨牌的第一块，一旦一个大国卷入战斗，他的盟友也会被拉进去，敌对阵营见状也不会袖手旁观。地缘上看，第三次世界大战很可能不是单一战场，而是多线开花。正如我们前面分析的，欧洲、西太平洋、中东、北极，甚至网络和太空都可能同时硝烟四起。谁会卷入战争？简而言之，能上的基本都得上。美国、俄罗斯、中国这三大国几乎肯定在列，欧洲主要国家如英国、法国、德国等作为北约成员势必参战，亚洲这边日本、韩国、朝鲜、印度等也难置身事外，甚至非洲、拉美虽然远离主战场，也可能在外交上选边站队，或者因为经济联系而受到冲击。现代世界早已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真正想独善其身恐怕很难。战争爆发的心理因素也不容忽视，大国博弈中常常出现误判，各方都不想显得软弱，结果互不相让，谁也不肯先退一步，这就给了战争可乘之机。民族主义情绪也可能推波助澜，一旦危机发生，各国民众的爱国热情会让领导人更难妥协。此外，经济压力、资源争夺、历史恩怨，这些心结平时压在心底，一到危急关头可能突然爆发，成为领导人诉诸武力的推动力。很多战争不是理智算计的产物，而是情绪和误解驱动下的惨剧。综合历史、地缘、经济、心理这些因素，我们可以试着描绘一个最糟糕的剧本。在东欧，俄乌冲突扩大，北约被卷入，欧洲战火冲天；在亚洲，台海或朝鲜半岛趁机出事，美国和盟友腹背受敌，中东各股势力乘乱而起，局部战争此起彼伏，网络攻击让全球金融系统大乱，太空较量让导航通信失灵，人类再次陷入一场失控的浩劫。听上去是不是很像灾难大片？但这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可能带来的残酷现实。话说回来，没有人真的希望看到第三次世界大战的降临。经历过前两次浩劫，人类已经付出了惨痛代价，没有任何问题是真正需要靠全球大战去解决的。美俄专家的种种推演和假设，并非为了鼓吹战争不可避免，而恰恰是为了警示世人，避免重蹈覆辙。正如一句谚语所说，最好的战争就是从未发生的战争。大国博弈虽然你来我往，剑拔弩张，但只要各方保持理性，多一点克制和沟通，历史悲剧未必一定重演。第三次世界大战这个词听起来可怕，但希望它永远只存在于推演、分析和影视作品中，而不是出现在我们的现实生活里。我们期盼看到的是，各国领袖都能冷静三思，世界人民能守护和平，让潜在的主战场永远只停留在地图和想象中，让硝烟只出现在历史书和电影里。毕竟，无论科技如何发达，军力如何强大，战争的结局终究是两败俱伤。避免战争，维护和平，才是人类智慧与理智的真正胜利。